今天是2022年的正月初4，也是24节气当中的立春。我们现在在重庆这几天呢，在农村老家过年，所以每天都是走亲戚。好，大家可能还没见过我老家的样子啊，这就是我的老家啊。我们现在居住的房子是在西南某县城的镇上，隔西安那边的话就700来公里，就天差地别了。那边冬天是供暖的，咱们这边冬天呢就只能靠小太阳了。以前的视频大家从来没有看过我老家是怎么样的，这就是我的老家了。大家可以看我们后面这个房子用一个词语来形容，就是家徒四壁，也就是啥都没有，全是白墙，啥都没有。前段时间呢，我们刷到一个视频一个系列视频，上面讲的是他老爸是设计师就是拍的他们家的情况，他们家的一些装修很有意思。所以呢，我也给大家看看我们家现在是一个什么样的情况。从门口这里说这里是楼梯上来，进来这边呢是鞋柜，里面就是鞋柜，这排全是鞋柜。进来左边呢，这里是一个书房你看，在这个房子是16年前修的可见当时还是很先进的大家可以看看，这是我原来面包车上堆的一些东西比如这个铁箱子，还有油桶什么这些箱子，就原来面包车上的。然后这里呢是一个书桌你看当时就考虑到了以后给孩子写作业这还准备了一个书桌。那这后面呢是一个阳台一个阳台，后面晾衣服的地方这里面呢围着鱼这个是老家弄回来的小鱼。现在这个房子16年前修的装修好了，应该说从来没有正经住过人。那我呢也是很少回家，所以大家就没有看到我家的情况是一个什么样的情况这个呢是一个麻将桌，没用了，没打那这个后面呢，原来设计的是厨房这边呢，到时候弄一排灶柜，灶台就弄到这边。这个呢是泡菜坛子下面泡的是酸菜这些东西就是西南这边泡的。这个是天然气管子，我们老家这边呢，村里面都有通天然气有天然气管子酿的腊肉、香肠。这上面是一个燃气热水器，这燃气热水器也是我们回来以后才临时装的，因为我们回来没热水嘛，就赶紧装一个这个玩意儿。然后这个呢是吊滑门，你看大家可以看看10几年前装的，你看还是可以吧？这是不带轨道的吊滑门，大家以后装的时候可以装这种这种好一些。有些有个轨道的踢来踢去很麻烦是吧？很碍事儿。然后这边呢就是卫生间，这个卫生间很小很小燃气热水器，热水就直接可以进到卫生间里面洗澡上面呢是浴霸，那个卫生间就没啥可看的然后这边呢计划原来是这里客厅放一个饭桌。我们家现在这个是3层总共是3层。大家看我们吃年夜饭那个地方是2层所以2层那个格局是一模一样的。这个上面可以放一些东西放一些酒什么东西礼品就可以堆在这个里。下面这里还有一个柜子，这里简单隔了一下。然后这边呢就是客厅，到时候我会拍一些画面补到这里面就是2层的格局跟这个是一模一样的。这边呢是电视墙，空落落的也啥都没有，10几年了一直这么空着。当时的老一辈的他们建房子呢都有一个理念就是房间不必大，但是一定要多，就是想着以后儿孙多嘛是吧，房间就多一点。这些房间都很小大家可以看看这个都是做好的，这上面这些吊柜都是10几年的历史了可能比在座的看视频的朋友有些人年龄还大。所以这个房子当时装修的还是比较可以的但这个灯你看没用，都已经掉下来了，因为年份久了包括这个客厅这个大灯原来是一个水晶灯因为没住嘛就掉下来了，装的时候没装好，这个掉下来了，就重新换了一个这样的平板的
水晶灯弄的就太复杂了点，而且不太好维护。原来你看这边餐厅这里还是一个水晶灯，这个水晶灯还是好的，这个就已经坏掉了。这房子都是空着的哈，我们现在呢就住在这个房间里面，空落落的，就靠小太阳取暖，下面铺着电热毯。我们在北方那边待的话，待习惯了就要用电热毯了，不然晚上睡觉太冷了。然后这边也是衣柜，啥的都已经弄好了，就是一直没住人。啊，这边还有一个小房间。所以我爸当年设计的是3房啊，你看可以吧？每个房间你看都有衣柜，独立的衣柜。这是我在新疆弄回来的棉被啊，这弄回来的棉被，嘿嘿，这里面全部放的棉被啊。然后这个原来的老式床，这个是最早的，那应该比我的年龄还大的老式床，从老家那边搬回来的啊。这就是当年设计的啊。然后呢，你看还有一个这个角落啊，这个房间的角落还设计了一个电脑桌，看到没有？这个很先进吧啊，是吧？当年设计的时候就已经想到了要用电脑啥的。这个呢是我从东北弄回来的切菜的菜板，看到没有？一棵整的树切下来的，怎么样？拿来剁骨头啥的。就相当爽了，嘿嘿嘿，现在还没用，还是个新的。怎么样？这个格局设计的，大家可以评价一下哈。我老爸是不是设计师啊？有3个房间啊，都是相互独立的。你看这里，对门、客厅，在16年前，能有这样的格局，还是比较先进的吧。房子这些都是装修好的，这边贴的是瓷砖。然后这个刷的白灰，这都不会掉的，这个应该是抹了那个水泥漆的，所以不会掉色。然后这些开关呢，还是我当年亲手装上去的，嘿嘿嘿，设计的还可以啊。所以在当年这些还是蛮先进的，好像这些开关呢都是，我走了很多地方就发现。有些地方的这个设计非常不好，他们好像还不知道用双控开关，就是比如说那边设计一个开关，这边设计一个开关，同时可以控制这一个灯啊，你可以双控、3控、4控都可以，你想在哪里开都行。你看这边也可以开，对面也可以开，包括房间里面每个床头，你看我们比如说这里设计一个灯开关，控制灯的，这边床头这里一个开关。谁想关都可以。烤糊了，妈妈，烤糊了，闻不到味道吗？啊，衣服烤糊了，我就说一个烤糊了。我要穿的衣服该不是潮湿的。烤得糊糊的啊。看每一个房间都有这个电脑桌啊，你看。充分利用空间，在这个角落里面设计一个电脑桌，然后这边呢也是啊，床头开关，怎么样？这些都是我亲手安上去的，虽然有年份了吧。这里永远都是潮。重庆这边是会，西南这边的话是比较潮一点啊。这边呢又称雾都啊，到了冬天其实很少见到太阳啊。很少见到太阳，所以16年前的理念就是多搞房间啊，多子多福，加上也想的是以后来一些客人啊住到家里啥的，但是万万没想到现在的年轻人啊都不生孩子了，都不太愿意生孩子了，而且现在家家户户都有车啊，亲戚啥的也一般不会来家里住了，所以这么多房间没啥用了啊。像咱就生这一个啊，给大家说个新年好，快点拜年了。好了，这就是我家啊，家徒四壁啊，啥都没有，所以我很少回来。快点，快！
快点，快点，快点！要干什么？穿鞋等一下要穿鞋鞋，或者穿鞋鞋。要穿鞋鞋。哪么走今天？啊？哪么走？赶紧下楼，下楼，下楼！走亲戚去了，走亲戚去了。这就是我们镇上，现在啊，这个春节期间啊，还会有几个协警在这里处理交通，这十字路口堵得很，堵得很。我们这个镇上停车特别困难，我把车停得老远了啊。我是几年没回来了，今年回来的时候发现这个镇上还修了一个公共卫生间，这边上还有一个停车场，所以我们现在把车停在这儿。这个车呢是我老婆开的啊，买了给她开的，所以它里面全是这种红球球啊，全是红球球。就喜欢这种大红色的，她本来车也想买个红色的，当时没有红色的买。现在这些国产车配置是真的挺高的啊，双联屏、一键启动，啥的，360度全景影像，啥都有啊。这个车给我老婆开了1年啊，我到家的时候她才开4000公里，这天给我干回老家开了一点里程啊。快上！等一下要被骂了啊！这个路口这些地方紧张的很啊。这是亲戚家，我还得去拉一车。